朋友们，没想到2025年了，我又阳了，应该是这次坐高铁的时候大意了，就完全没想着戴口罩。然后下午回来就开始隐隐的嗓子疼，我当时还怪说我喝的那个可乐太甜了，太齁的慌了。没想到到了晚上的时候就开始发烧，直接到了38度，整个人就是昏昏沉沉的，然后嗓子巨疼，就像那种吞刀片一样。嗓子一直有痰，但是使劲咳，还经常咳不出来，反正就很难受很难受。今天已经第3天了，其实第2天烧就已经退了，但嗓子依然很难受。然后包括昨天晚上开始有流鼻涕，然后打喷嚏这些情况，今天已经第3天了。我今天还化了全妆，要去找设计师敲一下板，对接一下工作。生病好难受呀，大家稍微注意一下，人多的地方还是要做好一下防护的。